会队长会。哎、欸，你要帮我检查有没有开吗？我是按过了。有吧？它叫连线。好，正在录，开始录2:20。你不能玩别人的，好吧？拿去放着，放着吧。啊？你要拿别人的看不懂，不然到别人以为是我们有的。胶带不知道为什么超级不行，超级不行的，超级不行。对啊，那怎么？哪里啊？去啊！我也拿着很酸啊。还要继续走呢？啊？还要走？
怎么觉得我脚好冷？我觉得我裤子少一截。跟那个裤子为什么跑到上面去？好冷哦！我是觉得冷冷的，冷冷的，我是觉得冷冷的。啊，没戴手套啊，又冷了，又冷了。要后悔啊，默默。Mm-hmm.
哎呦，膝盖内侧很痛啊。太好了，真的是。是内侧吗？还是正面？什么内侧正面？我这边撇到是撞到这里吧。内侧啊。应该是撞到翻顶吧。我撞到自己的板，我是撞到地板。我觉得是翻顶吧。哦，都把你抵住了。你在干嘛？这样子比较好。哎、欸，这样也没有比较好。有啊，这样就很稳了、啊。我帮好了，就这样了，我把你抵住了。因为还要踹他。
安心，啊、就是跌不到哪里去。啊、我帮你抵住。没有、啊，这有一定有左脚。好了，我的左脚重伤了，左边膝盖。好了。太松了。就是这是一种训练。很松啊，让我很安心向下。我之前的紧张都是啊，你的手都是让我那个啊，不敢往下滑啊。啊，现在不会，因为它只是往下，很慢。嗯，就是我在放松的时候，左脚没有抬起来，最后就变八折。上升了吗？不知道，不知道啊，就没有刚那么漂亮了。嗯，觉得每年好雪都跑到你中间去了，然后突然就肚子饿了，饿了，一点点。嗯，没有，可以再滑个两三次，一次就再一次就可以了，两次，随便啊，都好啊。那我跟你后面，这次我跟你后面。那滑得不好看，没事啊，就是看看你的状况。我去录影才看得到。
是一开始那个路不窄窄的，就很颠簸。那一开始的路其实也有点像这样。对啊，我就这样滑，那种不用回山就会减速，就这样。嘿，转转，还是我们一滑半管这样。先进了刮板子。不是啊，那个是说地形是饭馆，但是不是真的饭馆，是写。说明会讲的哦，那一定也不知道名字啊，高啊，对，一定也不知道是哪一个，只知道有，但是不知道是哪一个。这里的还是漂亮。你的发蓝光是在哪？侧边看到是蓝光。WiFi 开着。哦。我后来觉得这样子看，有没有看到有没有路比较方便。不过也还好，我这个拆也好拆，我就拆下来开好，再把它插上去就好了，也是可以。对。接下来往哪边好？左边还是右边？右边吧，如果要去的话，我们右边。又要走路。对啊。哦，要走很远呢。脱鞋子走吗？
也猜是这一间啊，那什么都看不到。对啊，好、哦，我先还是你先？哦。转下来，太松了这边。啊、嗯，好痛！我说，我恢复一下。哈？就是在雪里，要等一下挖一挖才挖得到。哈？没有，我就在那儿啊。一根啊，还有一根哦。为什么要一根呢？所以我就说看不到。好，大腿撞到，好痛哦。看到，那一根呢？哦，在那边我看到了啦。插在雪里吗？对，就停不下来，然后就撞上来了。嗯。然后压回去，对不对？要回去才能穿啊！好，我在这里怎么穿啊？穿的在下面横着穿哦。没有，很久，很好笑哎、欸。嗯。我就转不了了、啊嗯，然后就想要死定了，树哎、欸，然后撞到大腿好痛哦，我只有大腿会凹车。嗯。而且还撞掉人家一根树枝吗？不是吧？哦。等会我去上面一点穿、啊、太好笑了。对啊，拿起来一下，停不下来。哎呦，自己踢到自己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也要平一点的地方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，累死我了。心里就想要死定了，要撞树了。再呼一下。
很痛。等我一下。哎呀，全身都热了。我一根那个还弹掉了。哇，很难拆。没有穿好，没有歪的。来了。还是慢慢刹车。小心哦。又上来了，真糟糕。下去对不对？
我刚蹲超低的，这个好凸哦！我蹲超低，你一弯腰就顶过去了。哎呀，你应该有录到。我录。你在那边干嘛？累啊！你不会累吗？等一下好了，好，爸爸，爸爸，好了，一次是不是要够？好嘞，不是放一下很痛啊，撞一下，撞树很痛，而且我跟你说一个很可怕的事，什么事？我觉得往后拉的时候，因为毕竟撞会马上反弹嘛，嗯。我好像听到我的脊椎有抠一声哎，哪里抠一声？就是哪里脊椎吧，我不知道。但是我后来转没有痛啊，但是就是自己可能脊椎有痛。你是脖子啊？对。你有帽子撞地上？不是，我是说，是被反弹的那一下的，在空中的时候就撞了，然后啪，然后再倒下去，然后外起来，赶快检查一下，我还能不能倒？但我真的有听到，外就是、嗯、就是自己帽子里什么东西摩擦碎，就嘎一声，我要死定了，我要那个了，我很动了。
前面说是什么黄怕会雪崩哦，是哦，就没有开了。哦，那很危险啊！啊，不是，我撞到真的很痛哎、欸。我等一下回去看膝盖，应该也是 OK 了。我撞到整片树，也真的哎、欸，到现在撞只能手去挡了，然后也停不下来，我就停不下来。有啊，其实你可以直直的滑下去，但是就不知道什么就是对的树啊。而且他是撞到树才停下来。你提早练习树林了，那你要照教练的要诀，好，树林的要诀就是不要看树，就看了就死定了。你看他你就滑他，你要看别的地方就滑走了。对，你先记得这招。对，刚刚就靠要撞树了，我没有看清楚，不过应该有录到。超白痴的吧？怎么就滑去？才刚开始就滑去撞树？对啊，超白痴的。而且当下我真的停不下来，我不知道怎么办。嗯，已经用手挡了一下，大腿还刮到，嗯、痛哦、喔，很痛哎、欸，刚很痛、嗯。现在不会，现在没感觉。好了，那现在讲了。啊，你说吃饭时间？你还要滑一趟吗？不要。哦 ，OK。我记得进去再讲。好。对啊，我们的如果他有滑，那就第三趟。但走路太累，我觉得这个雪场走路太多，这样滑很累。走路太多。他理论上这边还有个缆车，他没有挂啊，不然坐那个回去是比较爽，比较划算的。哦、你看他完全没挂，那地图上也。哦，就是我刚才问你说怎么两条线？对啊，就两条。嗯嗯。还是要吃挺划算的，只有七十。都可以。好啊，他已经先休息了。嗯，你觉得他是两趟还是三趟？两趟没那么快了，应该没那么快。啊。钱包在你那？对啊。哦。是也不是很饿。饿了。我刚撞完树就饿了，刚撞完树吓到一下就饿了。你花的体力比较多，我现在就开始在觉得那样子滑是蛮舒服的，就是很明显旁边有东西帮你停下来的，安全，这都比前面安全，前面太窄。我刚就说我前面走的跌跌撞撞，没想到给你拍的第一下就撞树，实在太丢脸。你再帮我捡个撞树啊，爬地特辑好了。真的，所有的爬地都捡起来哦，你要记得哦。嗯，我觉得还蛮好笑的，就支持教练啊。干嘛？嗯，你看我的镜头都看到我的绳索，爬得像狗啊。女主，找宝物特辑，你要找宝物好了。我只要一只脚被绊到，就是不是主要脚的那只脚被绊到，我就会听说那只脚被卡远了。我今天你懂了吗？你懂了吗？就是、对啊，我平常来来来，我告诉你，我昨天啊不是在教你小铲吗？嗯，然后我教的诀窍都很烂，我回去看影片都觉得很烂。我后来悟出来的诀窍，我觉得很好用、欸。嗯，要转之前内脚抬起来，转完再放下去。抬起来。对，超好转。要转之前抬再转，然后抬的那一瞬间，你另外一只脚就会用力扭一下，因为你抬的那一瞬间，那只脚就会要出力，结果刚好会扭一下，扭一下。对，所以刚刚那个窄的地方，我都用这招小转跟在你后面。嗯，没有办法体会。哎呦，你要试一次才知道，而且你就会发现这招超简单。就是、你要示范给我看呐、啊欸！你自己有看影片，你现在用嘴巴讲，我怎么可能听得懂？不，这一招我听得懂，我就天才了。嗯，这招不是看影片，以前有看，但是我找对，但是我很少看。欸、你至少你要给我看到人家的动作大概怎么样，然后你再搭配文字说明，我才能够懂。
不然你每次都用讲的，就是最好的例子就是风帆，叫我原地转一圈就拍。你没有叫我手握紧那个舵，我对着那个卷子转一圈也没有屁用啊。我照你说的做啊，我风帆的时候我照你说的做，对着那个卷子转一圈，你没有叫我手要固定啊，你重点没有讲出来。现在再重新描述一次，就是弄着那个棒棒，用脚推板。不是。对，我后来懂了，但是你要跟我讲那个点，手抓住要固定，不要动。但是你没跟我讲，你一直跟我重复讲，你对着管子要绕一圈就可以了。然后对着管子好像在骑鱼舞嘞，根本就不是，很白痴。好了，用走的了啦，滑不上去风气啊，拜托你这次回去提醒我风。我是说回台湾，有我好像忘记带证件了。等一下，你不要弄那么多，弄少一些，然后回去用橡皮筋绑两绑绑安全，好不好？用橡皮筋绑安全应该可以，缝起来就好了。Oh, get a card out of your wallet.弯掉。